的演出。蜜团呢，我们的指挥老师是我们的李正修老师，指导老师是林燕玉老师。燕玉老师在哪？燕玉老师在那边。对，不要看他这样，他也是我小时候的合唱团老师。哎，他们每次叫我不要介绍，怎么可能不介绍，对不对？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他们还是非常的保养，非常的年轻哦，而且他们对孩子的那个认真跟那个对孩子的态度真的非常非常好，真的值得我们后辈的学习。好，他们带来的第一首是《Cable Rico》，我们念什么？什么？再来念念念，什么？黄晨浩，你说怎么念 ？Cable Rico。好，他们带来的第一首是《Cable Rico》，来，我们最热烈掌声欢迎我们蜜团指挥李正修李老师以及我们蜜团。谢谢大家，第一首曲目。